姚总好。扣除你这个季度的绩效，冷血。还没有去办离职啊？腹黑。麦小花，我听到了。再怎么说，人家也算你半个妹妹。奶奶，你看到他了？麦晨欢，麦晨欢，麦晨欢。倒霉，别人我不管，是你不能欺负他。光说不做，怪我喽？你是不是要打欢欢的主意？小杨，小杨，不敢。您昨天休息的还好吧？杨子明，杨子明，别哭了，我没看到，我没看到。郑明是一个面冷心软的人，很多人都觉得他不好相处，可是他的内心非常的柔软，很善良。这个世界上除了黑色西装还有其他的衣服，看我的世界里多了不一样的色彩。其实你笑起来的时候挺帅的。反正你现在单身，谈个恋爱有什么不好的？我才没有呢。那如果喜欢一个人也要当面表达吗？当然要了。我喜欢你。